前面有一个树，怎么办？我们被卡住了，怎么办？我知道找下法了。好，那你下去用你的小手。水泥地的，我走。这个滑梯不见到，所以你脚要打开哟。要小心哦，慢慢的哦，慢慢的哦。你带的小山丘是不是？挖到很深的，这个很深哎。好，很棒，好。